庖丁解牛節錄莊子。吾生也有涯，而志也無涯。以有涯隨無涯，殆矣。以義為志者，殆矣。為善無近名，為惡無近刑。原獨以為經，可以保身，可以全生，可以養親，可以盡年。庖丁為民為君解牛，手之所足，肩之所以，足之所理，膝之所以，或然響然，就都或然，莫不重音，合於桑林之舞，乃眾經手之會。民為君曰：希善哉！幾蓋至此乎？庖丁悉都對曰：臣之所好者，道也。盡乎技矣。此臣之解牛之事，所見無非牛者。3年之後，未嘗見全牛也。方今之時，臣以臣愚而不以目視，觀之子以身欲行。依乎天理，披大闢，蹈大款，因其固然，既經海慶之未嘗，而況大姑乎？良庖歲耕刀，割也；祝庖月耕刀，節也。今臣之刀19年矣，所解數千牛矣，而刀刃若新發於營。比節者有間，而刀刃者無口，而無口入有間，悔悔乎！其於有人，必有餘地矣。是以19年，而刀刃若新發於營。雖然每至於俗，吾見其難為，出言為戒，事為止，行為次，動刀甚微。或然以解，如土為地。提刀而立，為之四顧，為之躊躇滿志。善刀而藏之。民為君曰：善哉！吾聞庖丁之言，特養生焉。